好，从画面中可以看到一辆红色轿车撞上路边标志杆，保险杆脱落，车头凹陷变形，几乎全毁，撞击力道相当大，救护人员到场赶紧抢救伤者。在台东长滨，今天早上7点多发生一起自撞事故。31岁洪姓驾驶带着3名朋友开车，沿着台11线北往南开，准备前往去绿岛玩。但经过这个路段，疑似从北部开夜车，疲劳驾驶自撞标志杆。驾驶没有受伤，乘客头部跟脸部都有多处擦挫伤，其中一人伤势较重，转送花莲慈济救治。驾驶没有酒驾，突然自撞，详细情况还有待警方进一步厘清。以上为您掌握消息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